明日縱朦朧，回首也匆匆。除夕又新歲，風光可不同。花開感時節，酒是那方濃。低微春夢去，來年再相逢。深層意思分析，這首詩可以看作是一段對時間、記憶與未來，以及生命循環的沉思。一、明日縱朦，回首也。明日縱朦，未來是模糊不清的，充滿了未知與不確定性。詩人對即將到來的日子抱持着一種朦朧的預感，可能帶有一絲迷茫或不安。回首也，當我們回顧過去時，時間卻似乎過得飛快，許多往事都變得匆忙而模糊。這句話表達了對時光流逝之快的感慨，許多經歷還來不及細細品味，就已成為過去。這兩句形成對比，未來不清晰，過去卻又轉瞬即逝。這種對時間的主觀感受，揭示了人生在時間洪流中的無奈與感嘆。二、除夕又新歲，風光可不同。除夕又新歲明確點出了時間背景，舊年將盡，新年伊始。這是一個傳統上充滿希望與反思的時刻。風光可不同，這是一個帶有疑問和懷疑色彩的反問句。風光可以指景物，也可以指境況、際遇。詩人質疑，儘管日曆翻到了新的一頁，但人生的境遇、內心的感受，是否真的會有本質上的不同？這反映了對新年新氣象的一種審慎態度，或許也暗示了生活中許多困境或情感的延續性，並非簡單地隨着時間的推移而改變。三、花開感時節，酒是那方濃。花開感時節，大自然中的花朵按時令開放，遵循着自然的規律。這與人類生活中的不確定性和匆忙形成了對比。它可能暗示着一種對自然秩序的向往，或是感慨人類無法像花朵那樣順應時節而活，總是被各種思緒所困擾。同時，花的盛開也象徵着美好與希望，但其凋謝也預示